20个小时，那你开的太快的了，一定要慢一点开，真的。不行，别走。你说你要陪我的，开你车。我找服务区适当的休息，真的。吉林等你。你上吉林干嘛呀？欢迎后羿哥哥，欢迎小智。你看啊，从石家庄到吉林的话，就好久好久，你这2000公里，20。欢迎阴天快乐，一定要慢一点。就你稍微开慢点，慢慢往回开呗。欢迎最美的期待。以前是做家族的吗？谢谢关注，欢迎顾客，欢迎二少。哎，你老家也是吉林的吗？小水水，小弟弟，谢谢关注，欢迎味道，欢迎梦想。不是，那你是哪的呀？你是回家？你家离那儿近吗？欢迎八月。还算，我不能去玩吗？切，上哪玩去？玩啥？有啥可玩的？我今天夏天都想去长白山来着，结果干到哈尔滨之后就不去了，太远了。我的妈呀！滚！我不想让人总逼我，讨厌的慌，是不是反光？头吧，我这才第二天，你看油的呀，就有点没有昨天好了。你看看，又换名字。我怎么看你一会儿一个名字，一会儿一个名字呀？谢点亮，安心，安欠佛。我用固执的骨藤做成行囊。大爷，无聊吗？干啥不无聊？谢关注，干啥不无聊？感谢趁年轻，干麻瓜。所以就回来了哦，把它换回来。真的了，欢迎清风，不要老换名字，我容易找不到你。欢迎小黑粉。哎，他们都没来找我，估计都不知道我换号了。欢迎微笑，欢迎棉花糖，真的都不知道我换号。欢迎说话，谢谢关注。哎，我用卡麦吗？谢谢关注，欢迎666，应该要卡下麦好像，再过10分钟，欢迎全上。欢迎闯子，就是让你找不到我，然后就消失了。哎，你敢？你胆子越来越大了。你胆子越来越大了。欢迎星空，欢迎王某某。哼，你胆子越来越大了。你们都不说话，都在那睡觉了吗？下关注。我不回家，过年不回家。欢迎南，回家。你们过年都回家吗？哥，你怎么这么惨？我妈我在说话。欢迎悍匪。这一定是红牛喝多了，快点儿！真的，哎呦我的妈呀，笑死我了！我找你去回啥家？你找我干啥？哎，小鲜肉，一整就找我，找我，找我！欢迎想你人家，欢迎闯，
来一起就欢迎医生，不是来一起，不，我跟你们站不到一块儿，跟你们弄不到一块儿去，谢观众，欢迎自作自受，真弄不到一块儿去，谢点亮。你们的方式跟我的方式不一样，真的。大牡丹，我操，你没见我站尿尿？没有啊，有吗？那玩意儿怎么站啊？我不想跟你聊了，聊聊你就跑偏。有，那是咋的呢？真的吗？欢迎疯子，真的有吗？真的有吗？真的，我又长知识了今天。还一帆风顺。我妈呀，那我尿裤子了。欢迎真谦虚。下次你试试算了吧。我有一次上厕所就是走错洗手间了，直接干男洗手间。哦，我的天哪，呜就往出跑。就是谢谢苏叔关注，就是二十八级的就没看，你知道不？就低头摁手机来着，然后走左右，然后就走进去了。哎呀，我的妈！没开门进去就不错了，真的，我们像傻逼似的，没人拉你，没有拉我自己啊！欢迎渣渣，刚告诉一大美女站着，真的。欢迎长路漫漫，真的呀！我的天啊！我妈，那俩车门一开就，哎呀！就解决了，还有站着这一说，真的不知道。换龙装闪，真的不知道，真的不知道。让我碰见飞儿，你觉得你，你真的坏，太坏了！我跟你说，我要进去都把他们吓死，那不就吓坏了？得多少人来找我？是不是？换棒棒糖，换小鱼。那还得了？三九九。来，我们一起来点根烟吧。干啥？过年，我自己一个人多好呀！开开直播，睡睡觉，吃点饭，简单的吃一口就好。谢谢关注。其实我这个人不太喜欢热闹，确实，就是有的时候啊，有的时候我还挺爱疯，挺爱闹，爱冷落，就有的时候就像变身了似的。真的就是，谢谢点亮。那高速上什么样的都有，还嗨，要解决破哥的气氛。去上温州去谈生意嘛，男人可以没单，别人得骚。哼。我跟你说，什么叫你跟我说说什么叫骚？我往下挪挪皮，这个。哎呦我的妈呀，好紧！欢迎晚安。你有什么在？我也想要，可是实力不允许。哎呦我怎么不吹牛逼？你饿呀？是不吹你饿，你别皱眉，是不是饿？你多吹一会儿你就饱了，行吗？我听着没事，你。
你说啥我都接着。这怎么回事？今天这都啥呀？郁闷。你大爷，欢迎龙腾。你个死，你个死，你个死狗。欢迎呜呜。欢迎新来宝宝。我怎么就认识了你？